支气管炎、咳嗽怎么治？如文医生特邀专家薛志文，西电集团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副主任医师。从医学上来说，支气管炎的话，按时间它可能分了有急性支气管炎、慢性支气管炎。咱们最常见的是急性支气管炎。急性支气管炎的话，可能它的症状里头有咳嗽、咳痰，有些人话甚至可能还有一些气喘、发热等等。治疗上的话，大部分人话是由于感染导致的，比如说细菌感染、病毒感染，所以咱们来说抗感染治疗，比如说针对细菌、针对病毒，抗感染治疗是一方面。另外的话就是一些，这叫病因治疗。另外的话就是对症治疗，比如说有咳嗽、咳痰症状，咱们给一些止咳、化痰的药物。如果说有些人的话，我们还叫喘性支气管炎有喘，我们可以用一些平喘的药物，舒张气道，都可以改善病人的一些症状。有些病人，比如说还有合并有发热，或者还有一些其他的胸痛等等，我们也可以做一些相应的对症治疗。另外的话，慢性支气管炎的话，那它属于很大一类疾病，可能除了咱们说常规的抗感染、平喘、止咳、化痰以外，可能还要根据它的肺功能情况，要用上一些它稳定期用的一些药物，比如说长效的支气管舒张剂等等。